那在后面还有2位我们的服务团队的同仁也一同在现场，所以如果有任何疑问的话，我们今天在简报过后，然后可以一起来分享讨论，以及老师可能在现场使用上面如果有任何的疑问的话，也欢迎就是跟我们分享讨论这样子。好，那首先我们先介绍一下 Gradescope 这个系统。那 Gradescope 它是一个可以把它想象它是一个我们传统的纸本作业，然后把它放到数位线上批改的一个平台。所以实际上它的做作业流程呢，其实还是跟我们传统一样，我们需要出一个作业给学生，只是它可以变成一个数位化的一个档案，然后我们可以在线上来去做批改。所以任何的跟就是Gradescope 上面有的功能，例如这个机器学习的这个功能，或者是 AI 的分组这个功能，都是可以辅助老师去做批改。那它在批改上面呢，可以第一个效率比较快，第二个呢就是在评分，就是在给 rubric 的时候这样子的评分指标，它可以比较一致一点。那可以跟大家分享我的经验，就过去我在学校教书的时候是一样会收学生的纸本作业回来。那学生的纸本作业回来，因为我出的大致上都会是像是心得或者是申论题这样子的一个作业，所以我把它收回来之后呢，我们又开始要去烦恼说要怎么样去批改这些资料。所以一开始看到一堆字，应该是不太想要去做批改的，所以我就会简单的很粗略的把学生的作业先分成，就先看一眼，然后分成 A 加，好 A， 然后 A 减，然后这样一路这样分过去，然后跟剩下一些不知道要给 B 还是 C 的这些作业。好，那在我们细致的再去看每一份作业的时候，你会发现其实即便是看起来像 A 加的作业，它可能其实还是分数上面会有一些差异，或者是在那个论述上面会有一些差异。所以当你想要从头到尾改完这个整班的学生之后，你发现可能前面有几个学生可能应该要加分的，或前面有几个学生应该不要得那么高的，但是我的红笔已经画下去了，应该怎么办？这时候我如果再把试卷再把那个 A 加涂掉，然后改成 A， 学生会想说为什么我被又改回这个作业，就改回这个分数了这样子。所以呢，透过我觉得就是自己在摸索这个系统的时候，会透过这个系统，会让我知道说，那我可以在批改的过程当中，我可以再回头去重新调整我的评分指标，并且它可以适用到原先在这个评分指标的这些分数，或者是整班的学生，他都可以去做调整。那这个调整呢，其实学生也可以看到你的回馈，但是这个发布之前，学生是不会看到你的这个评分是有调整的，所以它其实可以帮助我们去做这个评分一致性的地方。好，所以这个也回应了在我们课前的时候有收集到老师的一个问题。好，老师有问说，这个是由机器去做批改的吗？实际上它还是由人工去做批改，只是机器来辅助我们去做这个批改的比较迅速一点这样子。那评分的一致性呢，在这个系统里面，我们待会也可以看到，在建制这个评分指标的时候，我们可以尽量让它一致性，那并且是由不同的评分者在做评分的时候，都可以适用相同的这个评分指标，所以它比较不会去受到这个评分者信度的这样的影响，所以它在评分的标准一致上面，我觉得算是一个很好用的一个功能这样子。那我们整个评分完之后，其实就是可以去检视整个班级的整体的学习状况，例如整个标准差或者是中位数，然后或者是整个统计的分析。那还有学生大致上的错题比较多是在哪一题？或者是学生可能就是大部分错的地方是在什么地方？为什么可能某一个评分指标里面有一大串的学生都在这边？那我们可以再去针对这样子的学生的学习状况，再进一步的去检视我们的课程啊，或者是检视我们接下来要加强的地方。所以是这个系统可以带给我们的一个简单的概念。好，那 Gradescope 它的评量概念是这样子的，它是传统我们是考卷收回来之后，从1号同学可能就一个这样改下去，或者是先交卷的同学我就先改完。那改完之后可能就会遇到像是我刚才上一张简报有提到的，这样子的话，可能我在改最后一个同学的时候，发现可能前面有同学我是想要调整这个评分的。好，那 Gradescope 的评量概念是从人改卷的方式，就从题目去改卷。我们当学生今天有10题这样收回来，好，假设是10题的计算题，收回来之后，我们是整班的学生第1题先批改完，
然后再换成整班学生的第二题去做批改。那这时候我们在批改同一题的时候，其实这个概念上面会比较相近一点，然后也可以不会就是自己对评分者的思绪比较不会这么跳跃。那我们可以就是增加这个评分的信度。好。那简单的介绍 Gradescope 它的基本概念之后，接下来我们要来讨论的是，我们要怎么样在 NTU Core 上面去运用这个 Gradescope。那进去里面之后，其实会有几个步骤。那这5个步骤就会是我们今天的议程，主要会分成这几个。那其实比较多都是步骤性啊、操作性的东西，所以可能会很需要就是老师或助教可能实际上的操作看看，那才有可能就是如果您现在有一个课程可以实际的操作看看，可以比较能够了解，这个流程会是什么。好，那所以我待会会一个步骤一个步骤来讲。那没关系，今天的简报也都会分享给各位，所以回去之后可以再看着简报，然后再回去做操作也是没有问题的。好，那首先呢，步骤1是我们需要去连结课程。我们在 Core 上面有一门课程，接下来要跟 Gradescope 里面的课程去连结在一起。好。那我们在连结课程之前，我们要先确认一下我们在 NTU Core 上面这个课程它是已发布的状态。我在首页的地方就可以看到一个绿色的勾勾，就可以看得到。好，那接下来呢，我们就可以点这个侧栏选单里面有一个 Gradescope。那如果你在这个侧栏的选单里面没有看到的话呢，待会会有一个导览，然后去可以把 Gradescope 拉出来，它就可以在这个导览侧栏这边可以看得到。好，点选之后呢，我们就可以，它就会说，那你登进来了，它是跟NTU Core 串接在一起，然后你要跟Gradescope 上面的哪一门课程串接在一起，或者是呢，你要去建立一门新的Gradescope 课程，好，是看是新的课程，或者是连接原先你已经有在 Gradescope 上面开设的课程。好，那接下来呢，我们就可以，例如说，我今天要建立一个新的课程，好，点选或者是选择现有的课程，选完之后就按连接课程。好，进来之后呢，就会连接到，这个课程名称就会跟我 NTU Core 上面的课程名称是一样的，它就连接在一起。好，那在这个课程的左手边这个地方会有一个课程设定。那这个课程设定，我可以去设定这个课程的号码，或者是这样的名称。那下面呢，可以去设定它的学期跟年度。那它学期用的是季节来去做分类，所以可以选择这个适度的适合我们的分类这样子。好，那下面这边有一个 unlink， 这个不要点选，它就会断开连结这样子，那它就会没有办法去，例如我们如果之后要连回成绩或者是发布作业，它就会没有办法去做这样子的串联。好，在课程的下面的地方，我们可以去针对这个评分呢，去设定预设值。就是我在这个课程里面，如果开设作业接下来要去做评分的时候，我们预设它是要是加分制还是扣分制。但其实它在批改作业的时候，我们可以再去做单一作业一个调整是没有问题的。好，也可以预设说这个分数的范围最高是要用上限还是用下限的方式。那这个课程设定里面有另外一个动作，是可以撤回我已经公布的成绩。好，如果我今天已经将一门课程就是批改完成，然后发布给同学，那可能这个学期过了，我就是不希望学生再去检视到，因为学生其实登入 Gradescope 可以看得到，那我就可以去把它撤回来，那学生就不会再去看到这个批改的结果。好，那以上如果我们有做任何更新的话呢，都要去点选这个更新课程。所以我们第一次在使用 Gradescope 的话呢，就可以看看是哪一个情况。好，情况1是如果我是第一次使用 Gradescope， 完全没有接触过，那我在 NTU Core 第一次启用这个 Gradescope 的时候呢，它就会预设是我们 NTU Core 这个信箱来去做启用，那它就是我们 Gradescope 的账号。好，那如果你过去已经在原生平台，就是 Gradescope.com 这个地方已经有使用过的话，好，那接下来你要在 NTU Core 上面使用，然后你的信箱跟就是 NTU.edu.tw 或者是跟 NTU Core 上面的信箱是一致的话，那当你在连接的时候，它就会连接回你原本 Gradescope 的账号，所以它是可以就是统一在一起的这样子。所以就看依据我们现在目前账号的状态，然后去看一下是需不需要再去重新连接，或者是这个信箱是不是一致的。
好，那在侧栏的地方呢，我们一样可以去点选，就是看一下账号的资讯。好，那这边就会在连结课程啊，或者是我个人自己的账号的时候，可能就会有一些常见的问题。那第一个问题呢，就是刚才如果我们在 NTU Core 的左侧这个侧栏的地方没有看到 Gradescope 的话，好，可以在设定的导览地方把 Gradescope 拖动到你可见的这个项目列表里面，它就可以看得到了。好，那第二个常见的问题的话是，我可以把一门在 NTU Core 上面的课程跟很多门的 Gradescope 连接在一起嘛？答案是我们是建议不建议这样子，因为它会乱掉。那学生在加入的时候，他可能就被加入不同的 Gradescope 课程里面，那我想学生他可能也会乱掉，所以我们建议呢，就是一门 Gradescope 课程就跟一门的 NTU Core 课程连接在一起。好，那这个第三个是很常见的问题，那尤其是可能现在大家是使用平板或 Mac 这样子的装置，那如果打开之后发现就是这个 App 没有办法去就是启用的话，那先确认一下我们的浏览器，看是 Chrome 还是 Safari， 它里面的这个跨网站追踪是不是有开启，如果有开启防止的话，就要把它关闭，这样子要允许跨网站追踪，那这样子的话就是可以顺利的去做开启。好，所以如果待会登录的时候呢，发现有遇到这样子的错误讯息，可能是遇到这样的情况。好，那以上是第一个部分，在连接课程以及一些账号的疑问。那如果现场老师或者是线上老师有任何疑问的话呢，可以先留言起来。那我们刚才经历过了步骤1之后，我们课程已经打开好一个课程了。那接下来呢，我们就要把学生加进来，所以我们会需要去同步这个班级的名单。那同步班级名单的意思就是我们要把NTU Core 上面的这个名单连接到 Gradescope。好，那在连接之前呢，在 Gradescope 上面呢有不同种的使用者身份，那我们可以先厘清一下它的权限。哈，一般来说，如果我们是教师身份，好，这边指的都是 Gradescope 上面的身份跟权限，不是 NTU Core 上面的哈。那 Gradescope 上面的教师呢，是所有的权限当然都是可以去适用的。那如果是 TA 或 Reader 的话呢，它可能就会有一些权限的差异。好，那主要的差异就是第一个，接收所有重新批改申请的通知。好，这是如果学生对于我批改的分数不满意的时候，他可以提出重改申请，就是说我对这样子的一个评分是有异议的，那他可以提出来。那他提出来的时候，如果这一题不是由 TA 去做批改的话，他就不会收到通知。但老师的话是都可以收到通知，但如果这一题是由 TA 做批改的话，他是可以收到通知的。好，那另外呢 ，TA 没有办法去复制或删除课程，这都是老师才有的权限。那还有学生在课程当中呢，只会看到是老师的姓名，不会看到 TA 的姓名。好，那我们接下来就要把 Core 的名单连过来。好，在这个地方，我们的课程画面下方这个地方，我们可以点应该是说左边要先点选名单。好，点下去之后呢，我们会在下面的地方看到更多，然后有一个同步 NTU Core 的名单。点选下去之后呢，我们在这个地方要勾选，就是让使用者知道他有加入课程。这个时候就会发送一个电子邮件给使用者，然后呢没有问题之后，我们就按同步名单。好，同步之后呢，我们就会看到，学生的名单它就会汇进来，或者是原本它是 TA 的，它也会汇进来。然后在这个地方，它就会出现一个连接的符号，就代表它是跟 NTU Core 是有串接在一起的。那如果比如说我们在开课程之后，我可能也开了 Gradescope 课程，我也做了同步，但是可能加退选都会需要1-2个礼拜的时间，或者是其中会有学生退选，或者是不管读不下去任何情况。好，那在这个任何情况有学生离开的情况呢，就是我们定期的去按这个同步名单，那学生的名单它就会再重新整理，那重新连接这样。那这个我们定期去更新名单，其实也确保就是我们在出作业的时候，学生都可以去接收到这些作业这样子。
那这边是身份别的调整。如果你今天加进来之后，发现有一个是学生，他应该是作为 TA， 你可以去帮他做这个身份的调整。那他这个是 Gradescope 上面的权限，那可能会跟 NTU Core 上面的助教权限会有一点不一样。那如果进来之后发现，我们学校因为在绘制学生名单的时候，可能有中英文姓名。那绘制进来之后，你可能会发现，名字在前面，然后姓氏在后面，然后可能会带一点英文这样子，然后看起来这个组合就会有点怪怪的。那这时候可能会需要用这个名字跟姓氏交换的方式，它可以去组合。那你可能在浏览上面，老师在看学生的名单上面会比较顺利一点。但是因为它有一个限制，就是它还是会适用在 NTU Core 上面原有的学生名单，所以我们没有办法去做学生名单的编辑。那所以可能格式上面会有点怪怪的。那我们如果要方便检视的话，在这边可以点选交换。那这边可以去编辑啊，或者是移除学生。好，那同时我们也可以把这整份名单给下载下来。好，那如果我们有的时候会需要大量的去修改成员的资讯，那或者是有一种情况是我们要去将这一整班的学生可能分成几个小班，那我们叫做区段或 section。好，那如果我们要去做这个分类，那为什么要做这个分类呢？通常我们之前来这边上课的一个实务的状况是这样子的，是如果老师一个班级里面有分成正课生跟旁听生，就是正式有修课的同学，或者是旁听的同学。那我可能出一些作业是希望旁听的同学不要看到，或者是他可以不用缴交。那这时候我就可以运用 section 这样子的一个功能，那可以把旁听生加入一个 section， 例如这个 section 就叫旁听生，那把其他的学生加入另外一个区段里面。那这时候他们分属在不同的区段里面，我们在出作业的时候就可以分派说我是要给哪一个区段的学生这样子。那如果我们这时候要去做这个学生的区段分类的话，我们就需要把这整个学生都下载下来。下载下来之后呢，我在这个表单里面后面去加一个 section， 例如是 1A 班的学生或 1B 班的学生，我这边举例来去做分类。好，我这边加好之后呢，就把它上传回去 Gradescope。好，按 CSV 档案。好，上传完成之后呢，它就会出现在这个地方，多了一个就是 section 的这样子的一个选单。好，然后我们就可以把它汇入。好，汇入之后，我就会发现我学生在这边就有做分类。那我在做分类之后，我待会在建制作业的时候，它就会提示我说我需要把这个作业分给谁这样子。这个作业是要分给所有的学生，那都可以按。那这个作业是要分给某一班的学生或某一个小班的学生，我就可以用这个方式去做分类。好，所以这个就是刚才已经有提到的，如果其中有学生加退选的情况，或学生离校休学的情况，需要去同步名单，那这就我们就要定期去做这个名单的同步，那学生就会被加进来这样子。好，那以上是第一个步骤跟第二个步骤。第一个步骤是我们要去建制一个课程，创建一个课程。课程建制好之后，就可以把学生加进来。那接下来呢，我们就可以去建立在课程里面的作业。好，那我可能一个学期里面可能有几个课堂的报告，几次的期中考等等的，那我都可以把这个作业或者考试建置在里面。好，那这个作业建置好之后，它也会连接到 NTU Core 的作业区的地方。那这时候我们应该要什么时候去连接这个作业呢？一样就会有两个情况。好，那这是我们的建议。好，第一个，如果这个作业的形式是让学生自己写完之后自己上传到 Gradescope， 那我们在建置好这个作业的时候，我们就要按发布出去，学生可以看得到作业，他才可以去做缴交。好，那第二个情况是，如果这个是我在课堂用纸本考试，纸本考试我全部收回来之后，我再自己扫描，然后将这个扫描档 PDF 上传，自己批改。批改完成之后，我再把这样的作业跟成绩一并发布给学生，然后再把它连接回 NTU Core， 然后一起来算分这样子。所以会分成这两个情况。好，那这两个情况，这样老师跟助教可以理解吗？目前可以。好，
那在建制作业呢，会有2个方法。好，一个方法呢是直接从 NTU Core 画面这个地方，然后我们直接点选加作业。好，那我们在这边呢，一样就是一般大家在 NTU Core 上面建制作业的方式，输入作业的名称，只是多了一个步骤，我们需要到下方的地方角交方式这边去寻找外部工具 Gradescope， 把它连接在一起。好，这时候就可以连接。那它就会连接到 NTU Core Gradescope 上面的这个作业。那我们这时候就可以选择，它是一个已经在Gradescope 上面的作业呢，还是我要去另外新增一个作业？那第2个方法呢，一样是在右上方的地方，这边有3个点下去。那点下去这边有一个直接串接到 Gradescope。好，那点下去之后呢，好，有点跑掉。OK， 点下去之后，它会使用的方式是先在 Gradescope 上面创好作业，然后再连接回来。好，所以呢，我们就先在这个 Gradescope 上面新增一个作业，或者是选择现有的作业。好，连接好之后呢，我们就可以去选择这个作业的类型。好，待会会详细的介绍。好，那我们在这个地方一样就是输入这个作业的名称，例如课堂小考，然后需要去输入一个范本，比如说要给学生写的这个空白的纸张啊、PDF 等等的。好，然后去点选建立作业。那这时候呢，它会在这个地方也连接回来。那此时这个作业它其实是还没有去发布的。好，如果它发布会呈现一个绿色的勾勾，所以我们可以先，如果即便它是一个考试的作业也没有关系，我们可以先建制好，那学生这个地方还看不到。那我们在这边建制好作业之后，我们建议回到 NTU Core 这个地方去设定一下这个作业的编辑。好，那这个作业编辑呢，基本上在这个截止日期它不会，或者是这个名称它不会去影响 Gradescope 上面的设定，那只是我们会建议说，这边的截止日期跟 Gradescope 上面的截止日期是一致的。它目前还没有办法把它就是连接在一起，2个截止日期是一致的。那因为在NTU Core 上面的截止日期，可能老师会去设定一个，如果迟交会有迟交的政策，例如迟交1天扣几分，2天扣几分这样的迟交政策百分比。那所以会建议是一致的情况。那在 Gradescope 那边会去显示迟交，那当成绩汇回来 NTU Core 的时候，它也会去依照这个政策去做加减分，然后呈现在我们 NTU Core 上面。所以建议是一致的情况，那可能也比较不会有争议。那刚才我们都是在就是 NTU Core 上面，然后直接一个侧栏把这个 Gradescope 打开。那这个其实 Gradescope 看起来就会有一点小，然后在操作上面会有点麻烦。那没关系，我们可以就是让它设定一个更宽广的一个视窗的空间。好，如果是要这样子的话呢，在右上角的地方有一个编辑作业设定，点选下去之后呢，在这个地方。我们可以在下面的地方勾选新分页载入此工具。好，勾选之后它就会嵌入的方式去浏览。好，然后我们点选储存。那之后呢，它就点选下去，它就会开启一个新的分页，我们就可以在分页比较大的地方去使用 Gradescope。那这样老师其实在建制作业啊或批改啊，都会有比较宽广的空间可以来去做使用。好，那如果老师要发布这个作业的话呢，在这个地方，它如果显示已发布的话，那学生端也可以去检视得到，这样子。OK， 好，那在建制作业的时候，连结作业的时候，可能会有一个常见的问题哈。第一个是，如果Gradescope 上面我有建制作业，但是我在 NTU Core 上面没有发布的话，那其实学生从这个 NTU Core 进去，然后点选 Gradescope， 还是可以看到你建制好的一个作业，这样子，好，它还是可以去查看的。好，那如果是有老师来上传的这个作业啊，或者是考试啊，我建议在连结的地方呢，要记得去连结，然后不然这学生在做评分的时候，学生在做查看的时候，他可能会出现这个错误的讯息。那我们刚才把课程建制好，学生加进来，然后接下来是把作业连结好之后呢，这个作业连结的过程当中，我们要去这个新增作业的类型。
那刚才一开始有跟老师介绍到，就是这个作业的类型其实跟我们传统人工在建制作业的时候有一点像，只是我们传统是纸本的试卷，我们需要出好考卷，然后把它影印出来，或者是呢就是出好考卷，然后发布在学习平台上面，然后学生自己去下载，然后去做写作业这样子的一个方式，或者是呢如果老师是用程式设计相关的课程，那也需要学生去缴交程式码，那我收回来再去做批改。那这些呢都是 Gradescope 现在目前可以去做到的，然后并且把它变成数位化的一个方式。那我就一一的来去做介绍这5个出作业类型。那老师可以依照自己的学科出题的习惯或者是方式去思考，哪一种题型或者是哪一种的测验作业类型比较适合自己。第一个呢叫做考试跟测验类型，那是这个的话呢，就会需要在比较像是一个我们传统制式的考卷，然后可能有第1题、第2题，然后或者是可以有作答的区域。好，那这个题型呢就会是有个固定的手写的答案。那它的作答的方式呢有2种，第一个可以由老师将考卷回收回来，统一扫描成一个 PDF 档之后，直接上传到 Gradescope 就可以做批改。那或者是学生他也可以自行的上传，那学生上传呢，他就会只能上传 PDF 档，也就是你给他的这张试卷，那他就只能在试卷上面作答，然后扫描成 PDF 档。学生可以透过手机或者是透过网页把这个答案上传上去，然后我就可以做批改这样子。好，所以这是第一个。第2个呢是称为作业或者是题组或者是回家作业，它是我们在任意的地方去做手写，那它就没有限制内容的长度，那通常会去使用在像是申论题或者是一些报告，或者甚至是他可能要去缴交课堂的简报给老师做批改，那都可以用这样子的方式。那学生他就可以自行去上传，那这时候他学生要去上传图档也可以，比如说他写完之后，然后拍照上传是 OK 的，那或者是他扫描成 PDF 档上传也没有问题。好，那这时候就比较适合老师去一一的主题做批改，因为它可能里面就会比较多手写或者是申论的这样的想法。那第3个呢，就是线上评量，其实就是在线上呢，将我们原本的试卷线上化，那并且它可以去设定时间，那学生他就可以在线上作答，然后旁边会有个计时器，然后学生在时间内必须要把这些线上评量作答完成。好，那批改方式呢，它可以有一些是自动批改，就是如果它有固定的答案，当然它就可以去自动去算出它是对的或错的。但如果会有一些是人工检阅的部分的话，好就可以用，例如像是详答啊，或者是一些申论啊，就会或者是一些论证题，可能老师要再去反复的确认，或者人工的方式阅卷，那也可以用人工的方式，所以它可以2个去人工跟自动辅助一起去批改这个线上评量。第4个呢，就是程式设计的作业。当学生写完程式之后要缴交，那他也可以缴交到 Gradescope 上面。那老师呢，可以先写好一个自动的批改器，就是 Auto Grader， 然后先上传，然后并且设定好分数。然后当学生在缴交这个程式码的时候，它就会自动的去做批改，然后并且产生分数。那除了这个自动批改之外呢，这个程式设计的作业里面，它也会去检视，就是同班同学里面的程式码的相似度，这样子，所以他也会去试着去接下来可能7月1号嘛，他接下来会有一个新的更新，是去跑说学生这个程式他是不是跑得出来的，就 true or false 这样子。所以接下来的更新，他会再更进阶一点，然后去帮助老师批改这个程式设计的作业。好，那最后呢是答案卡，不过这个答案卡呢会需要去使用 Gradescope 它制式的答案卡的格式，可能就没有办法适用，例如我们学校本身就有答案卡，来去做扫描，这可能就没有办法，它会需要用到 Gradescope 制式的答案卡，那一样它就可以去自动去做批改。好，所以就是会有这种5种的题型。那我想可能大部分老师在使用上面，可能第1种啊，就是考试作业或者是这种申论题的
题组和回家作业，或者是像是刚才的程式设计，或许是会比较常使用到的几种类型。好，那我们了解了这些作业之后，我们就可以开始把它建置进去。好，那我们可以想象传统我们可能是在 Word 上面去开始打题目，然后去设计这个试卷。那其实我们现在就是在这个地方去设计试卷。那我们原本传统在Word 上面本来就有试卷，也可以上传到这个地方，然后把它变成一个数位化。好，那我们建置作业的方式呢，就是在刚才连结作业之后，它就会请我们去选择我们要作业的类型，然后点选进来之后就可以设定这个作业。好，首先我们可以先设定这个作业的名称，那接下来是上传这个试卷的模板。下方呢，这边有一个作答内容匿名化，就是我们要不要去隐藏学生的资讯。那我们在批改的时候就不会去看到学生的讯息。好，他是希望就是如果老师在批改的时候可以评分更一致，或者是去隐匿学生的就平常课堂表现。那我们只单看这个答案的话，那学生会给多少，会给的分数会是怎么样去做评分？那这边也可以去做隐藏。好，那接下来是我们谁要去上传这个作答内容。假使说是由老师上传的话呢，就直接去上传这个 PDF 档，我们收集回来的这个档案扫描档就可以了。那如果呢是由学生来去做上传的话，那他就会需要选择学生可以缴交的时间，以及截止的时间，以及学生可不可以迟交，那允许迟交到什么时候？那即便你按了允许迟交，系统上面它都会去标示学生迟交的状况，所以不会按了允许迟交，学生缴交也是一个 on time 的状况是不会，就是它还是会标示出这个迟交的情况。好，那接下来就是要不要设定这个作答的时间，学生在写作的时候上传的时间需不需要去做计时？好，那以上都设定完成之后，就可以建立这个作业。抱歉，下面还有一些设定。好。再往下一点，我们来看下一个呢，是这个作答的内容要不要有篇幅设定？好，这个篇幅的设定呢，就是依照我们的出的题型，需不需要去设定这个篇幅，或者是让学生自由的发挥。可能学生有些人会写到2张 A4 3张 A4， 那就可以用无篇幅的。那如果是我们有固定的作答位置，就要勾选这个。例如像学习单啊或试卷。那这边可能要留意一下，如果是无篇幅限制的话，学生他是可以上传图档跟 PDF 都可以。但如果是范本式有固定作答位置的话，学生只能上传 PDF。好，那接下来这一份作业要不要去启用这个分组作答？在 Gradescope 上面呢，老师没有办法去帮学生分组。那学生分组呢是他们自己去分，但是我们可以在这边设定这个分组的最大的人数限制是多少？例如我们说好一组就是4个人，这一份作业就是最多4个人一起来去做。那我们可以在这边设定4。那当学生在缴交的时候，他就可以去选择除了自己之外，哪3个人是跟自己同一组的。这在待会学生的画面上面可以去看得到。好，那我们要不要在这边先建立评分指标，也就是要怎么给分，以及这个给分的依据，好 rubric 的部分，好，什么时候要去做建立？好，那是否允许学生去下载题目卷？那这边设定完成之后，就可以点选建立作业。好，那这个作业建置好之后呢，可能就是让学生作答，或者是我们自己就是收回来，然后上传之后。接下来就可以来做作业的批改。好，那不知道以上到这边，可能前面3个步骤都是比较多步骤性的东西，大家有没有什么样的疑问，或者是比如自己的这个课程适不适合这样子的作业类型，老师也可以先思考看看，对，也让大家先休息一下，下午听这么多有点累的。他是会每次同步更新都会再寄一次给学生吗？还是不会？在同步的过程当中，
点选同步之后，我看它好像是有一个框框出来，那我们可以不要去勾选说每次都要发送电子邮件给学生。对，那可能原本在这个课程里面的学生他就不会再收到讯息，可能是有进出的有进来的学生他可能才会收到这样的讯息。对，但详细的情况可能还要再依照实际上连接的状况。对。好，那可能前面的建制的步骤会比较多，因为我们接下来在批改上面呢，可能就有一大部分的工作可以让Gradescope 来协助我们。那在批改的方面呢，就会分成这3种。好，第一个呢是AI 可以辅助分组答案分组，那它其实是一些简单的就是手写辨识，例如像是ABCD 啊，或者是一些简单的数学运算式，它可以先去分成一组一组。那我在改的时候，刚才一开始有提到这个 Gradescope 是以题改卷，所以我这一题呢分组完成之后，例如学生的答案就是分成4种。那正确的可能只有一组，其他的都是错误的，我就很好改，我就只要改一个正确的，然后其他错误的，然后这一题就改完了这样子。那这是适用在这个简单的手写辨识的时候可以去使用的，或者是一些画记的答案。那当然我也可以将这些答案自行的分组，学生的答案这样子跑出来之后，我可以自行的去建置好群组，然后把学生的答案拖进去之后，然后每一个群组我都已经设定好评分指标，那他就会直接帮我评分完，然后就改完了这样子。好，所以以题改卷的话呢，就是我们可以把同一题同一个群组都先做好分类，然后可以在评分的时候比较快速一点。那当然呢，也是可以去做这个个别的批改，也就是如果我们今天是出像是英文作文、中文作文也可以，申论题等等的，或者是像是心得这样子的题目的时候，我们也可以做个别的批改。那它呢，可能跟我们传统批改的时间不会有太大的差异。那它差异就会是在一开始我分享的这样子的评分者的指标上面，可能它可以比较一致一点。那我在试用上面点选上面，其实也会稍微快速一点。好，那我们可以来看一下这个批改的画面。刚才我们都把这些学生的答案啊，不管是他们自己缴交或者是我自己上传完成之后呢，它就会提示我们说，这下一步可以来做批改。那我就可以，因为是以题改卷，所以我就可以点选这个测验的类型，点进去。点进去之后呢，我就可以选择我要怎么样去做批改，是个别的批改，还是将答案分组的再做批改。好，首先我先看一下个别批改的时候的画面。好，点选进来的时候，一样我可以去设定评分指标。我们刚刚一开始在课程的设定的时候有预设过，但是我们在批改的时候都还可以再去做重新的设定。好，看是加分制呢，还是扣分制，以及分数的上限范围。好，点选储存之后呢 ，OK， 我们就可以进入到这个试卷的地方。那它可以去呈现的是，例如我只要看这个学生的问题，或者是可以去呈现这个完整的画面。好，我想可能直接到系统里面，可能会清楚。好，这是刚才我们看到画面上面，如果我们可以进行批改的时候呢，我就可以点选进来做批改。好，那这边呢是它还没有去做分组的，这个是另外一个分组的，找一个没有分组的答案哦。好，我用个别批改的方式，然后点选进来。好，进来之后它会就是显示在这个地方。
好，那我们可以拖曳往前一点点，让它可以看得比较清楚。这个批改的我要批改的范围，这个范围都是我当时候在建制作业的时候去拖曳的范围，所以它也会 focus 在这个题目的范围上面。好，那我这时候就可以开始来去做批改。那在批改的地方呢，上方都有一些工具可以做使用，例如呢是这个 T 的地方，就是可以去输入自己的一些评论。那这评论输入完成之后，它也会储存在评语的地方，评分可以先设定评分指标，然后再输入评语的地方。我这边输入完成之后，它都会建置在这个地方，所以我之后如果有其他学生要试用的话，也可以去使用到。好，就想到之前那个新闻，就是有一个法律系的老师在批改的时候，他有很多的那个印章。就是不然他每一个都要写一样的评论，这样很累，所以就是这个印章的概念。那这个评语它也可以储存进去，这样子。好，那右上角呢也一样，如果我们还是觉得传统的这个红笔这样子画起来会比较有感觉的话，那其实这边也会有画笔。那老师可能可以使用平板啊，或者是一些触控笔的方式去做画记。比如说你会觉得这样画起来会比较有感觉的话，我想应该还是要吧。对，好。或者是呢，你可以在上面表达你的愤怒，这样子，就是你可以闪他问号，不过不用哦，这边有那个一些表情符号，你直接可以闪帮他问号，这样就好了，对不对？那你可以就是表达说，你到底在写什么的那种感觉。好，在教老师奇怪的东西啊。那这边有一个那个橡皮擦啊，可以把它擦掉。可能学生看了试卷会哭。需要去諮商中心，那有点麻烦。好，那我们就可以把它擦掉，这样子。好，那这边也有其他的一些 emoji 可以来去做使用。好，那可以随时来去做使用，然后可以，其实在试卷上面还是保持着这个跟传统试卷上面的一个互动。好，那我觉得这个emoji 对我来说，对我自己来说还是觉得很好用。那好用的点是因为我之前教的那个年段范围是高中男生，然后呢，我在刚出入教职的时候，我就买了很多印章，然后我发现，我觉得如果要盖那个印章，就会有一点盖不下去，这样子就有点太可爱了，或者是他们也不在乎，然后你可能下一节就看到他在回收桶这样子，那没关系，我在这边有一些表情符号，至少他不会丢到回收桶，然后我也不用花钱买印章，那种感觉。好，那呢，其实重点就是我们在右手边的地方可以去建置一些评分的标准。好，在这个地方我们可以单纯的建立这个评分的指标，例如它很明确的是正确或错误，这当然很好建置。那有一些建置的方式，我们也可以去建置的是群组。群组的方式就是例如像是这个答案不是全部的错误，你可能想要给它0点几分，那它是有一些指标的，例如观念的部分。答案的部分，那或者是运算过程的方式，那老师可能指标分成3包，那这3包里面可能答案我可能全对全错，好，那运算过程我可能会给1分、0.5分、0分，好，那观念的部分我一样可能给1分、0分、0.5分，那我就可以把它变成这样一包一包的方式，就建立这样一包的方式来去做建制，那我就可以去做点选，那在评分上面都会比较有弹性一点。好，那我用一个已经评分过的一个课程来看，这个。好，当我批改完成之后，好，当我批改完成之后呢，我可能在不见了，没关系，好，当我在这个评分指标批改完成之后，刚才有说到这个评分的一致性要怎么样去抓在一起。其实我哪一些学生适用这个评分指标，我可以点选右手边这边有一个放大镜的功能，点下去，那我就可以看到说，有哪一些学生是适用这个评分指标的。那我如果想要去做修改，例如针对这一群的学生都需要去做分数的做修改，那我可以整群的学生去提升或者是下降，那不用一张一张考卷去做批改。那或者是看一下
或者是呢，当我想要去抓出，好，这没有。当我想要抓出为什么学生针对这个概念都是错误的，我也可以点选这个 rubric， 点进去之后，我就可以把这整个学生名单都抓下来，就可以知道哦，原来这一整群的学生针对这样子的一个学习指标是还不理解的，或是都错误的，那我就可以把这个学生的名单整个都抓下来，这样子。所以这是刚才在批改上面的一个实际的画面。好，那这就是我刚才说的，可以把它变成一个群组一个群组的概念。那可能它可以去对应到我们课堂的学习指标，例如这个在这一题上面，我们希望学生学习到的是什么？然后例如他对题目的基础的概念，或者是如果是作文的话，他对于这个句法。它对于文法的运用，或者是有没有够流利，或者是词藻有没有华美等等的，我们都可以把它变成一个群组的概念，然后下面再去设定个别的这个评分标准。好，那所以就回到我们这个在个别批改的时候，应该有大部分的老师他可能会用来批改这样的质性作业。好，那像这样的质性作业呢，我们就可以去做这样刚才的这样子的群组设定。好，所以这执行的作业它一样是可以去做修改。它虽然没有办法很快速的去做这个机器的就是AI 的分组分群，但是它一样，它可以适用到这样子的一个指标。在指标上面，它其实设定上面会比较弹性，而且随时随地可以去做修改。修改之后会适用到所有的学生，那也比较不会有这样子的误差。OK， 绘图工具刚才有跟大家分享。大家可以再回到简报里面来去做参阅。那有一种情况是这个答案是可以分组分群的，好，那我们这时候可以把答案分组。那分组的时候，我们可以去选择说，我们接下来这个答案它是怎么样去让 AI 去做协助，好，例如它是一个空白的答案，或者是选择题的画记，好，要留意一下这边是画记哦，不是 ABCD。如果是 ABCD 的话，可能是这个填空题，好，或者是空白的答案。好，那我们点选下去之后呢，就可以开始来将这个答案分组分群。好，例如像是有同学直接空白，我可能就这个群组直接是写一个空白，我可以把它建置好，放到这个地方。好，输入完成之后，我们就可以把答案拖移进去，或者是分类进去。那丢进去之后，它就会去，我们就只要针对这个群组去设定评分指标。那分组完成之后，评分就会完成了，这样子。那我们就依照群组来去做评分，刚才有设定好了，例如这一组的学生可能都是配对错误，那我就直接就是设定好评分指标，配对错误我可能可给例如 0.5 一半的分数之类的，好，就可以直接在这边来做设定，或者是呢，例如学生他只有写正确的答案，但是没有去写这个详细的举例等等的，那我就可以在这边设定好。好，那学生他都可以看到我针对这个给他的分数，以及我给他这个分数的回馈会是什么，都可以看得到。好，那另外一种呢是比较简单的这种填空题，例如他会去辨识我们手写的这个笔迹。好，但是呢可能有一些辨识，因为我们台湾人在写英文字母的时候，可能会跟外国人在写英文字母的时候会有一点点笔顺上面的不同，那所以它可能在辨识上面没有办法那么的精准。好，所以我如果有一些分类它是没有分类进去的话，我们可以再把它丢进去分类里面就好了。好，它会提示你说，有一些它没有，它漏掉了，虽然它有一个群组叫 TPE， 但它没有分类进去，那我们就再把它丢进去。好，确认都分组完成之后呢，好，就可以来去做评分，它就会显示，我的问题都已经分组完成了，好，接下来可以来去做批改答案。好，那这个批改的评分指标，我是不是每一次作业都要去做设定呢？不用，其实我可以去试用我过去例如不同的课程里面不同的作业已经有设定好的这个评分指标，都可以把它汇进来，所以我们在这个地方可以去汇入。好，点选汇入之后，它就可以去设定我要是哪一门课程的哪一个作业的哪一题的指标，它都可以去把它建立进来。好，所以在这边回应一样，就是课前有一个老师有提问说，那我们有中央的题库包吗？题库是没有的，但是评分指标它都会建立在这个地方，它是有一个记忆。那我们可以回去点选这个评分指标。
好，可以把它汇进来。那我不用每一次在改题目的时候都要都要去建置一次评分指标。好，那刚才有说到这个放大镜的功能，它就可以适用到，可以看到说，这个评分指标下面的学生的名单有哪一些？那我们都可以把这些学生名单给拉出来，这样子。那我们点进去可以看到学生的整体的作答情况，或者是呢这样子整批的学生都错这一题，你就会发现，这题是这个班没有教到吗？还是他们针对这样子的概念都还不熟悉 ？OK， 好，那全部都批改完成之后，它就会显示这样子，都100%。其实这个画面你会觉得有点像是要过关的感觉，因为如果你没有批改完的话，就会呈现50%，感觉很差，像每日任务没有解的感觉。好，那如果全部都批改完成的话，那就没有问题，它就显示这样100%，我们就可以去检视成绩。好，那检视完成绩之后呢，我们就可以确定一下这个学生的名单都有同步，然后并且可以把成绩发到 NTU Core 上面，然后去把它去做公布。好，那我们要怎么样去公布成绩呢？在检视成绩的地方右下角，我们首先呢，先在Gradescope 上面去做成绩的公布。好，那如果老师没有在 Gradescope 上面公布成绩的话呢，像这是学生的视角，他登入 Gradescope 的话，就会看到就是没有办法看到成绩的情况。好，但是他的 NTU Core 上面可能会看到总分，所以我们一定要先在这个 Gradescope 上面去做成绩的发布。好，那接下来呢，我们可以把成绩发布到 NTU Core。好，点选下去之后，确认我们要连结的课程跟作业都是没有错的，然后就可以发布成绩。好，那点选汇进来之后呢，我们就可以到 NTU Core 这个地方去看，例如第一次课堂小讨，那学生的成绩都已经汇进来了。那我们要在这边会看到这边有一个眼睛的符号，画一个斜线，就是在 NTU Core 上面还没有发布成绩，我们要点选这个右手边的3个点点，去点选这个公布成绩。好，这样子学生才可以去看得到。好，点选发布。好，那就可以学生在登进来 NTU Core 就可以看得到。那这时候学生，如果你在这边有去设定这个迟交的政策啊，或者一些扣分的机制，它也会运算在这个地方，然后加总完成之后就可以看得到。好，那学生端就可以在NTU Core 上面看到它的分数。那老师如果想要将学生的这个成绩下载下来的话，整班的学生成绩下来，或者是把学生的这个作业结果一个人汇出来，都是可以在 Gradescope 上面做到的。好，所以在下方的地方有个下载成绩，好，或者是汇出作业的结果。好，或汇出学生每一个人你已经批改完成的这个档案，它都会呈现在这边，然后还会是一个压缩档，那老师都可以在里面看到学生一个一个的作答档案。好，那这是学生的成绩汇出来之后，然后他的分数啊，然后或者是平均分数可以在这边看到。那它其实是提供一个粗略的 Excel， 那老师要怎么样把它制作成自己平常适合检视的，可以再去把里面的资料也调出来。那这是汇出每个学生已经批改的结果，例如他的每一题，然后他的适用的rubric 是哪一个。好，那他这个整个试卷都可以下载下来，同时也可以 email 到老师的信箱，那老师可以一个一个去看学生的试卷。好 ，OK。那这一开始有说到，在课程设定上面，如果这个学期末已经发布出去了，然后这个新的学期已经开始了，不希望学生再去做检视的话呢，也可以把它撤回来，好，依照老师的需求，可以去更改这个批改结果的浏览权限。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学生的视角，学生在缴交作业啊，或者是他会看到的画面会有哪一些？这是学生的画面，学生从 NTU Core 然后连接这个 Gradescope 进来之后，他会看到，他目前有被指派的作业有什么？好，点进去他要缴交的作业，然后如果他是一个可以缴交没有定版的作业的话，他可以缴交影像或者是 PDF。好，选择完成之后，他就可以将它上传。
好，上传之后呢，例如他就可以看说，他的第一题、他的第二题是在哪一页？例如老师这边会看到，抱歉，好，老师这边已经有设定好的题目列表。那这个题目列表是在这个 PDF 的第几页，它都可以去分类分好这样子。好，那它整个分类分好之后呢，就可以按储存。那老师可能会问说，那如果学生没有分类，我要帮他分吗？这时候可能看到回归到这个课堂的政策，比如说一开始就要跟学生讲好，说你要自己分好，你没有分好我就不改这样子。那或者是老师可能善良一点的话，就是说没关系，你没有分，我可以在批改的时候再去帮学生分，也是可以的。好，那学生他已经对应好他的页面跟题目之后呢，就可以按储存。好，那他可以去检视一下他缴交的这个试卷。那如果今天这一份试卷他是要加入小组成员的话，他在这个缴交的画面上面就可以去点选小组成员，然后他可以去选择在这个课堂班级里面有的学生。好，他没有办法去选，例如其他系的学生，当然是没有办法，他只能选就是我们有修这堂课的同学，好去选择。所以这边也要请同学留意一下，不要加到一些就是不是在他们组内的人。好，这时候你可能也会发现，比如说这份作业某个同学他是糖分仔，他都没有做的话，那学生他可能就没有选这个同学，那就会发现有些同学他是没有分数的情况这样子。所以这是学生他自己去选择小组成员的一个，我们可能事后需要去做课后辅导的一个部分这样。选择完成之后，它就会适用在这个地方。那学生的缴交状态都会出现在我们的成绩栏。学生如果他是迟交的啊，或者他的分数啊，或者是整班学生的统计，例如他可以列出最低分数、最高分数、标准差、中位数等等的，还有平均数，它都可以在这个地方可以看得到。那我们这个试卷改完之后，就可以很清楚的看到学生的学习的整班的学习状况。那这是刚才有说到，在 NTU Core 上面可以去设定迟交政策。好，设定完成之后，它也会套用上去。那另外一个是学生针对老师在批改作业的时候，可能改完之后回来发现，我哪有写错？我去翻课本之后发现我写的是对的这样子，然后可能会有一些分数上面的 argue。那这时候呢，就可以去做这个申请重改。那学生都在系统上面就可以去做，所以老师不会一打开研究室的门就看到人在那里这样子。好，所以我们可以直接在这个地方就是按申请重改。好，那学生可以针对他被改有疑义的问题点选下去，然后按申请重新批改。然后在这边可以说明例如果今天是有试题的疑义啊，或者是答案的疑义的时候，可能可以请同学要举出就是正确的例子，例如你有在课本哪一页有去翻到这样子的题目，或者是在哪一个地方有看到这样的论证，那请同学可以在这边输入完成之后，就可以按申请重新批改。那老师呢，在重改申请里面就可以看得到，或者是在作业列表里面就可以看到，这边有提出几个重改申请的通知。好，那老师可以点进去检视学生他所提出来的这个答案疑义，然后可以再去做重新的批改，或者是呢给他一些回复。好，那老师针对这个重改申请，想说可不可以就是停止？可以，我们可以去设定这个重改申请的开始跟结束的日期，总要有一个头吧，就是我们都要缴成绩了，所以学生不能无限次的就是申请重改。好，所以当然可以设定一个开始跟结束接收的时间。好，输入完成，按储存。好。OK， 以上就是整个就是Gradescope 的操作。那当然操作上面是会比较细一点，然后可能也不是所有的功能所有的老师都会去使用到。那一样是回归到我们现在目前的教学上面，哪一些可以辅助老师去做使用，或是哪一些题目的类型是适用我们的批改方式，或者是适用我们出题的方式，以最舒服的方式可以去使用这个 Gradescope 这样子。好，所以这 Gradescope 适用题型呢，可以批改我们刚才讲的问答题、申论题或者是作文吗？当然是没有问题，是可以的。好，所以那针对这一些就是质性的作业，要怎么样去设定评分的基准？我们可以使用这个建立评分的群组，可以把它一包一包的，然后依照我们的指标去放进去，然后我们再去设定配分。那其实老师在
配分完成之后，在批改上面就会比较不会耗心力。譬如说你看到 A 同学的传统，我们在改纸本的时候，你看到 A 同学觉得啊，他这样已经写得很好，看到 B 同学写得更好，我怎么没有想到这个指标 ？C 同学写得更好，那怎么办？这个指标会不断的加上去，那当然不会是这样子的情况，那这样 A、B 同学可能就会不公平。那所以我们一开始就可以先把它设定好。那或者是在设定好之后呢，在后面的地方可以再去做细微的调整，那它都可以去做适用。好，那关于这个试卷的设计呢，有老师提问到说，我是不是要去考虑这个问题的类型？那其实呢，这个整个试题的设计或配分，还是依照老师可以自行的去做决定。好，所以整个试卷要怎么样去做配分，或者是上限的分数啊，或者是题型啊，都依照老师的教学来去做设定。好，那一样就是有老师也在课前提问到是不是有去建立这个中央的题库，是没有的。但是评分指标呢，我们之前建置过的，它都会存在，并且我们之后都可以去做使用。但题库的部分是没有这样子的功能。好，那如果有设定这个同侪互评的话，可以吗？可以在Gradescope 上面互评嘛？Gradescope 上面是没有同侪互评这样的功能，只有小组分组作答。那这个也是刚才有说到，学生的这个作答历程，我可以协助学生去做重新分配，例如他的题目跟页面分配错了，或者是他没有去做分配的时候，可以老师在批改的时候再去做分配。好，那我就可以回到这个管理作答内容，好，点选这个学生点进来，然后他如果没有去做分配的话，或者是分配错误，我可以点选这个重新选择页面。好，那如果想要看学生的作答历程的话呢，可以点选学生的作答历程。好，点进来呢，抱歉，就可以去看学生他需要去重新相对应的题目跟页面。好，也可以去看学生缴交的时间，以及他储存缴交的时间跟这个版本这样子。好，所以学生的作答历程跟他的页面分配都可以在教师端或 TA 端这边可以去看得到。好，那以上呢就是整个今天的分享。那如果老师在听的过程当中，或者是你现在在使用的过程当中有任何疑问的话，我们在现在的 Q&A 时间可以一起来讨论分享。那这边有一些资源分享给各位老师，因为我们 Gradescope 可能会有一些在中文的操作手册，我们这边台湾在地化去做。那原厂的操作指南，它其实是更及时的去做一些更新，所以如果也可以参考这个原厂的指南。好，那针对 Gradescope 如果有一些系统维修啊，或者是有一些状况的时候，也可以去订阅这个运行的状态尤其是我们一直有在做使用，或者是近期学生他是在缴交作业的状态，如果遇到维修的话呢，也可以第一时间知道可能可以去做一些就是缴交政策的延迟或者是调整这样子。好，那我们接下来就是 Q&A 的时间，谢谢大家。线上老师刚好有一个问题，那我先把它读出来。好，如果作业呢都是由别的学校老师的出的，然后我们是负责收作业的话，也可以用 Gradescope 吗？因为刚才看到的都是自行的去建置作业。好，那一门 Gradescope 的课程，它可以去加入多个教师或者是助教一起来去做协作批改。那主要是看这个其他学校的老师，他有没有可以去使用这个 NTU Cool， 然后并且就是建置 Gradescope 这样的权限。那如果有的话呢，也可以就是把它一并的汇入进来，然后变成这个课堂的一个教师一个名单。那他也可以加入在 Gradescope 里面去做这个上传答案的管理啊，或者是评分的一起批改啊，或者是去做检视都可以这样。主要是这个老师也要加入进来系统里面，那么他就可以做使用。好，这个回应刚才线上的这个老师的问题。好，那现场好是就是因为我们刚刚提到最后一个是，如果有学生他没有做题目分类的话，对，我们可以帮他做选择，但可能一堂课有100多个学生，然后里面有10几个没有做分类，那我们要怎么快速的找到这些还没有分类的学生？ OK 好，如果
因为你在做批改的时候，你可能会用题目去做定位，然后在题目在做定位的过程当中，你可能会看到，这个学生他找不到他的题目定位，那这时候你就可以去查找这个学生，去帮他去看，点选这个学生的名称，就可以看到他原始缴交的这个 PDF 档案，然后再去帮他去做定位就可以了，这样子，对。但所以我还是需要把整个100多个人看完，我才知道有哪些人。对，可能因为你在批改的过程当中，可能还是会主体的去看到这样子，对，所以可能还是要跟学生讲说，他这一开始，如果比如说你的答案是就有做分类的，那这时候就要跟学生讲说，你一定要先去定位好，这样子上传到系统，它才有办法去定位，然后才有办法去分类，不然会影响到你的权利没有分配到，或者是他可能分配上面就是学生没有作答，这题是空白，他可能就给他0分，这可能会影响到学生的权益，我就请他自己要留意这件事情，这样子，对，反正我这边还有几个问题，我再继续问好了。没问题。就是我在上传，因为之后要发布到 NTU Core， 把成绩都公布出来。那学生当初在上传的时候是用 Gradescope 的系统上传的，然后当然也有连接到 NTU Core。那我这边遇到的问题是，如果我发布完成绩之后，学生们的缴交时间会变成是我发布的时间，而不是他们实际上缴交的时间。然后 Gradescope 上面是有那个他们实际缴交的时间的，没有错。但是在 NTU Core 判定学生有没有迟交这件事情的时候，就会发现所有人都迟交，同一个时间。对。那我思考一下，这是我们之前有遇到的问题，对不对？您是不是可能有通报过，就是讨论过这个问题？我还没有通报过。对。其他助教有碰过类似的问题？对。我想一下哦。之前有其他助教有通报过这个问题，然后目前是因为他在串接上面，抱歉。好，我现在跟线上老师说，刚才同学刚助教提出的问题是说，如果我们发布了成绩之后，那在 NTU Core 上面都会是助教发布的成绩时间，而不是学生实际缴交成绩的实际缴交作业的时间。那当然，学生在缴交作业上面，在 Gradescope 是可以看得到正确的时间，但是发布到 NTU Core 的时候，都会变成助教发布成绩的时间，这样，因此就是变成大家都迟交。那如果设定迟交政策，可能大家都会扣到分这样子的情况。好，那之前呢有通报过这样的问题，那我们团队可能要再查一下之前的解决方式是什么，或者是目前原厂的回应是什么？这样，我们应该是有咨询过原厂这样子的问题，只是我们要回想一下。好，待会在课后再查找一下资料，回复给您。对，谢谢。您还有其他问题可以继续，没问题。好，那问题大概有4个，第3个是，我会想要制定那个表情包把它上传，那我有没有办法在 Gradescope 上面实现这样的功能？表情包好像目前没有开发这样的功能，比如说一些颜文字之类的吗？可能目前还没有办法。制定的图档。制定的图档或赖贴图，目前它还没有开发到这边，它只有很简单的那个 emoji 的表情符号。对，我也想。好，了解了。然后第4个是因为刚刚好像看到，如果是手写的话，如果要把学生分组，好像只能用 rubric 去分组，没有办法一开始说，让我至少有一个自行分组，说这些人的虽然还没有细看，但是这些人的答案看起来很类似，把它分一类。那手写的部分好像没有办法做到这件事情。手写，如果你的手写会是很长的算式或者是文字吗？或者它是一个简单的？因为我本身是数学系的，所以我们是看证明，对，然后可能证明可以有3种方法，那大家走方法不太一样，然后想说先把学生归类一类，然后之后再来针对这种做法的人一起看。是可以的。如果你一眼就能够看到这个，因为我们是麻瓜啦，所以可能看不出来那个算式。但如果你一眼可以看出来，它论证方式总共有3种，或者整班的学生看起来有3种，那你可能一开始就可以先建立好那个群组，那你就可以把它拖进去这样子。对，那你在我要怎么建立那个群组？你可以怎么建立这个群组嘛？好，抱歉。OK。好，刚好这边有一个计算过程，我不知道它是对的还是错的。好，没关系，看一下。我在批改的时候，可能要先去重新选择。
好，他现在目前有预览，就是学生的答案有这2种。好，我就可以去检视。好，那学生的答案目前有这2种，我在这边就可以先建立群组。好，例如你的是验证1，那我就可以先在这边建置好，好，我就可以把这个答案丢进来这样子。对，然后例如我再建置一种，你是验证的第2种，好，那这是第2种建置方式，我就可以把学生的答案分类进来这样子。有的时候你的验证可能如果太长的话，我猜他没有办法就是直接去分类说他已经说这一群是一群，就是自动的分群，可能就需要人工手动的方式建置好群组再分类进去这样子。是，对，对，因为我其实没有看过这个页面，在我使用的过程中，那没有一个答案群组的方法。在批改的过程当中，他可能前面会先让你选择你是要个别批改还是群组批改，那你可以选择群组批改那个地方，对对，它就又会有刚才那个页面出现。那如果你选择个别批改，它就会直接进入到考卷里面这样子。对，好，了解，谢谢你的提问。好，我们再确认一下现场的老师和助教有没有问题。好，线上还有一个问题。好，那线上的话有老师有继续询问，就是刚刚第一题问题的老师询问说，再请问，如果主要的出题老师没办法使用 Gradescope 的话，那我们收取作业是不是也无法使用？那我觉得可能要跟我们的就是主办课程方台大这边来确认看看，是不是大家都能够使用 Gradescope 这样的权限。那如果说是能使用，但出题老师本身没有使用的话，那就要看大家是不是要把 Gradescope 视为一个是改作业的一个工具。那可能是变成是说，我们是拿来做单纯批改，但最后不把分数直接的汇出到 NTU Core 里面，变成是一个我们手动记录下来，然后再由谁去做人工登打的一个方式到真的那门课程里面去，可能是要使用这样的方式，对。那并且可能也要跟出题老师就是拿到这个考试的试卷版，然后把它上传上去这样子，然后收集学生的答案之后再上传，然后只做批改这样子的一个只做批改这样子，你好，就是我想询问，刚刚有提到，就是如果用一些行动装置去登入这个 想要使用 Gradescope 的话，会遇到那个就是一些问题。对。那个问题具体的解决方法是？没问题。要怎么去设定 ？OK。谢谢。跟线上老师助教分享，我们现场有老师助教有一个疑问是，我们刚在打开 Gradescope 的时候，可能用这个平板啊，或者是手机，它在打开的时候可能会遇到这个就是没有办法去开启的问题。好，如果遇到这个开启的问题的话，通常是浏览器有去关闭这个允许跨网站追踪，那就看我们使用的是Safari 呢，还是用这个 Chrome 这样子。那可以点进去吗？不是，好。那进去之后呢，在这个我看一下这里。好，如果是在电脑的话呢，如果是开启 Chrome 之后，它可以去这个隐私权的地方，去第三方的 cookie 的地方，然后去开启或关闭这个不要去追踪的这个选项。然后如果是使用 iPad 或 iPhone 的话呢，这个不适用。那另外一个是在使用 App 上面，就是在 Safari， 我们在设定里面 Safari 的那个 App 里面有一个允许跨网站追踪，要把它点开，它才能够去做使用，这样子。对，在这个设定里面，那今天这个投影片是会提供给我们？会再提供给大家。OK。对。那我就想再问一个问题，就是因为我是想问一下，如果我今天是想要让学生用手机扫描完 PDF 档以后直接上传这个
步骤的话，它有需要一定要载一个 Grayscope 自己的 App， 还是说可以直接用 NTU Cool 这个系统就做上传这个动作就可以了 ？OK， 如果是这样子的话，首先看学生在手机上面开 NTU Cool 会不会有就是遇到一些阻碍这样子，或者是这个版面太小的这个问题。那如果是这样的话，也可以请学生下载这个 Grayscope 的 App。它在上传上面，它应该会被加入这个课程里面，它上传上面应该会比较顺利一点，那版面会比较大一点。对，因为我不确定学生在手机上面使用会不会版面看起来比较就是被压缩到这样子。对对对，所以两者都是可以的。OK， 好，是，谢谢。好，那不知道线上老师或者是我们在场的老师助教有没有什么样的疑问呢？我们今天的简报都会再提供给大家。如果往后大家遇到一些在使用上面的疑问的话，当然欢迎询问 NTU Cool， 或者是到我们 iGroup Taiwan 智权的service 信箱里面就回馈给我们在使用上面的一些状况，或者是跟我们联系。那如果真的是遇到一些问题的话，也建议您提供这个完整的资讯或者是一些萤幕画面的截图，然后我们更能够了解您的问题，然后来去做解决，或者是我们会再进一步的咨询，就是 Grayscope 的原厂这样子。好，那谢谢大家今天在现场还有线上的参与，我们的 training 今天就告一段落，然后请